位观众呢，现在一定都跟小编一样哦，出门呢是口罩不离身哦，是口罩不离口啦。来，赶快把它戴好 ，OK。所以今天小编就要来直击街头上面大家对于戴口罩的想法，口罩底下的秘密是什么呢？当然呢，就是预防空气污染啊，平常就有这个概念的了。感觉比较卫生，应该可以防疫吧？好处的话，可能你不用化妆，或者是就是很丑也没关系，就是或者是你去整形也没人会知道。如果说戴着口罩比较不会被感染，才不会说让这个疫情扩散啊。我不知道就比较少有人会跟我讲话吧。我觉得这是孤僻，不是好处。遮丑吧。胡子不用刮，没有那么帅啊，没有戴口罩，其实给自己多点自信。有时候客人会听得不太清楚，有时候呼吸会有点闷，吃东西或是一些活动的话就比较麻烦一点。坏处就是会有色差，因为我之前戴到就是侧有色差，很深的色差。谁叫你要戴到天荒地老？就是会长痘痘，耳朵蛮痛的啊，耳朵蛮痛，就是勾了这边，然后很闷，会长粉刺跟痘痘。长痘痘。看我们有戴眼镜的话，其实口罩眼睛很容易起雾哦。干咳2声就被用异样的眼光看一下，就是会不太敢咳啊。以前不会，现在会哦，会觉得哎呦怕人家怕，然后就赶快自己偷偷的这样口，偷偷的这样口，偷偷的这样口。大姐，你还真是勾引。就是这样，是要装没事就对了。哦，会，就会憋着，就是怕会人家有异样的眼光看待这样。谢谢，露一下脸，蛮漂亮的哦。可是这个就是真的要请你们吃。好，谢谢。干嘛那么害羞？他可以顺便争女朋友吗？可以吗？女朋友吗？不错啊，这凉凉的会润我。我们平常这样，多少有帮助到了。我平常会吃这个，但我比较喜欢吃那个荆棘柠檬口味的。哦，我很喜欢吃这个京都念慈庵的喉糖。哦，对，谢谢你完整的念出来。好，觉得不想咳嗽了，蛮润喉的啊，蛮润喉的。喉咙比较舒服，都快戒烟了。原来吃喉糖还有这个好处，口气清晰。看来大家对于戴口罩的感觉哦是好坏参半，最害怕的就是突然来的喉咙瘙痒感哦。不过这个是有缓解之道的哦，让我们一起来听专业的中医师怎么说。第一个的话是金银花，金银花其实就是一个像这样子，这每一个都是一个花蕾，那它具有一个清热解毒还有疏散风热的效果。那除此之外呢，也有其他很多中药材，像这个是枇杷叶，这个是大家也很常用。现在因为新冠肺炎的关系，大家都很希望可以增强抵抗力，那可以用甘草还有这个黄芪这2个来泡茶，也是有一个增强抵抗力的效果。那同时它们对于气管也是有一个保护的作用。那这个就是川贝的这个枇杷膏，这个就是川贝母。那这个是桔梗啊，桔梗它可以利咽喉，最常见的是喉咙痛会使用到这个桔梗这个果。第一个是大家可以去含比较凉润的喉糖。其实如果说从早到晚上含个1-2颗，就会觉得整个口腔里面的空气比较清新，比较自然。第二个部分的话是属于一个可以用中药来做食补。那常用的中药材包含有金银花、甘草、桔梗，那可以泡成茶来喝。那如果说大家是希望做日常的这个保健调养来吃这个喉糖的话，我会建议是要看你个人的饮水的习惯。那饮水量够是指说1天要喝到1500到2000以上，这样的话是比较好的一个服用方法。经过专家的解说呢，才知道原来被当作润喉妙方的喉糖是可以天天使用来当做保养的哦。保养就是最好的预防之道，而且天然的喉糖呢，取得方式也非常方便哦，随时都可以在超商买得到。而且经过这一次的访问哦，口罩底下的秘密终于被得救了。虽然还是要常常戴着口罩，不过呢，下次在戴口罩之前呢，来一颗喉糖是个不错的选择哦。